这个莫格森的处理，第三拍处理不是很好。19-18，方建民、李胜木再次领先。李胜木发球。我觉得还是在发接发的时候，这个节奏掌握还是方建民、李胜木处理的更好一点。对，总的从效果来说，我觉得是他们破坏对方的节奏和情绪，对，要破坏的更好一点。因为这个发接发的注意力集中要求度，要求的这个集中度非常高。对，他们比较善于这样。莫根森球推出了底线，20-18，中华台北队在这场男双获得了强点。机会，好球！这样，中华台北队的方建民、李胜木是以2-1取得了这场比赛的胜利，21-18胜了决胜局，为中华台北队扳回一分。双方在前三场就打成了总比分，也是2-1。丹麦队赢了男单和混双，但是男双中华台北队赢了一场。